今天讲一下贝纳利的250的原厂的这个链轮响的原因啊，我讲一下原理，然后和我的改装件的原理介绍一下我的改装件。这个呢是原厂的第一批的，这个是最严重的，响的一塌糊涂，然后它的轴承都是坏的，最后都会被崴坏掉。它是这样的啊，原理非常简单，它就是你看它就是轴承啊，这个轴承的立线和这个圆盘大飞的这个齿不在一条线上，齿的立线是在上面的，是在上面过来的。那么长期使用的话，它就歪的嘛。那我们看一下从侧面看，长期使用它轴承是在里面这里撑住的，那么一歪，这样一拉，每一次用力就会歪最后就把轴承就给崴坏掉了，然后链条就这样就给它崴出来了，所以它这个是严重的问题，原厂的设计，因为它为了将就发动机的那个宽度嘛，它就只管把这个链轮齿往外挪，但里面它就不管了这是典型的贝纳利设计啊。后来呢，我是整出来我的这套装备的东西的，但是贝纳利原厂我不知道是不是翻我的，后来整出来新款的，哇，更无语了，用了46齿的，笑死掉。但是呢，它把轴承还是挪出来了，挪出来以后呢，基本上能撑住了，就是撑住以后呢，这个脱链的现象呢就基本上就没有了这样它这样的扭动就小了那么它把这个也加高了一点，那么基本上它就扭动也小了。但是有个大问题就是什么呢？太重，关键是用520的一个大链条太重了，链条又加重了很多，非常影响性能。而且它这个链条大了以后呢，它这个响的是很严重的，一样的响的很严重的，这个还是。然后它这种大飞它直径太大了，那么如果你调的这个稍偏一丁点，它这个就会放大，一样的也会伤到轴承歪的放大。那么我们看这个我的这一套我这套这个是早期我用520的，520的响声呢比原厂是好，比这个也好，但是呢它还是有一点点声音，咱们还是用428。所有的250的车你只要是30个千瓦以下的，都应该是用428链条，应该用428，不应该用520。428就是给30瓦以下、30个千瓦以下标配的。所有520都是为了赶时髦，厂家为了赶时髦，和车不匹配，它这个没必要。你那个摩托 GP3 它用的比428还细，415的用的是那个比这还细得多。428的拉力比520它只是差一点点，就拉断力量它只是差一点点，对于这个小排量的车来说刚好安静，然后呢轻巧。但我这个链条比这个520的它就要比这个就要轻将近600，那你这个是转动惯的这个提速这个声音柔顺性都要好很多那么我这个呢就是这个轴承就稳稳的支撑住这个链盘了而且这个里面的轴承是双轴承，它是2个轴承双轴承，我们看一下我当时设计的就是这样的，2个轴承支撑。为什么呢？你看，我们看背面我们来对比一下背面，看好了，我们里面是不一样的。我这里是多了一个轴承的，这个轴承是装在哪里呢？是装在那个轮毂上面，因为这个轮毂贝纳利它是用150的来改的，150来改过来以后它那个轴承左边这个太小了，支撑力是有一点点弱的加上右边这2个支撑力呢，这个容易损坏实际使用上就是容易损坏的，它支撑力是弱一些。你正常应该250的车，我们最好是内径应该是用20的，这个只是15所以呢它原厂那个轮毂呢刚好留了一个空间可以装2个轴承，那么咱们要把这个空间给它用上，这个支撑力就非常的强事实上就是这个样子然后两边我这个改装以后呢，2个轴承支撑住右边一个轴承支撑住，这样就很强了。那原厂这个它就是配一个轴承的是相当于是这个样子的那我的这个呢相当于是2个轴承的相当于是这个样子，这样支撑力就好得多。再加上本身链轮这里面我这个是双排滚珠的，
这个支撑力是很好的，它的摇动很小啊，不大，而且加工精度呢，从这些轴啊这些加工精度呢，它都比原厂的要精度要高得多。然后这些呢，这些也是铝合金轻量化的来做的啊。